今天我穿上了最厚的袄子，今天广州降温降得很厉害，可热乎了。这个袄子是棉的，很厚的棉的，很舒服。管它多冷，反正我就有大袄子穿着。我收回之前，广州只需要最薄的、最薄的装饰性，羽绒服。北京初秋都过不了的那种，深秋都过不去的那种，秋天过不去的那种羽绒服就可以过，太空棉的薄款羽绒服就可以过冬。今天我穿这个厚的袄子出门还是有一丢丢的，哎呀，感觉一丢丢的，可能我早上没啥热气儿，穿袄子再厚也得自身散点热气儿才行。我早上应该贴个暖宝。反正好，足够是足够了，但是因为风太大了，老觉得漏风。我这个衣服哪儿都好，但是它上面兜的那个帽子还是有点不够，不能全方位的立体的封住风，像风进来就冷，风不进来的地方都挺冷的，能侧着风进来的地方就还是有一点冷。这个衣服是我之前在那个哪儿，在那个海珠广场那边20块钱淘的。他那块当时有一家店，全是10块、20块，10块还是20块，差不多，反正全就是他那块在清场，所有衣服一律10块、20块那个卖。然后看这么厚一件袄子，正经八百的，颜色也很好看，我喜欢蓝色。我觉得真的不错，就是那个做工啊什么的各方面也挺好。说这儿先来他一件，在那个地方，有好多破烂衣服，他有好多那个衣服呗。就是质量还行，那一看它就是它原本是卖货的，就是批发，进了好多货，然后疫情期间没卖出去，砸手里了，清场出摊回家干别的去了。一看就是或者是干别生意去，就是那儿清场的，什么都有。但是呢，您看这个店主呗，就是那个怎么说呢？眼光不行，你明白吗？他肯定买的时候也是论多少钱一件这么买的，但是呢，他不会挑，就是质量很多都还行，但是呢，有好多款呗，就是一看就是说只有在特定场合才能穿，平时是不会把它拿来穿的，就不是那种常见款或者经典款或者审美比较正常一点的款，都是那种奇葩款。搞得我当时还很认真的在淘了淘，就是好多衣服其实也是这样的，就是这种挺好的衣服，但是呢，就你明白吗？就是那个款儿那么丑的话，你是不会穿出去的，你明白吗？就是它，因为你如果要是不能穿出去，它再好的衣服，只能在家里或者是就平时日常穿，不出去买菜也不出去见人的话，那就没啥意思了。那旧衣服谁家没有一筐旧衣服，一大筐旧衣服压箱底儿的，你就犯不着买一件衣服来压箱底儿，是不是？买一件新的来压箱底儿就没必要了。所以我当时还在那里挑了挑，他那会儿衣服当时价格挺实惠的，就是款儿你得好好挑，得挑几个正常点的款儿。你要是照单全收，只是因为它质量好啊什么的，你一定会后悔的，因为好多衣服可丑了，丑的出奇葩天际了。就是我只能说，这个老板只认识质量，他只是摸手感呀、摸面料啊、看做工啊，他只是会个这个。我怀疑他是做衣服出来的，就是他那衣服好多都质量是真不错。然后呢，但是呢，就是没有审美。这个老板应该是年纪大了，他根本就跟不上审美。他卖的这个衣服呢，都是比较便宜的那种衣服，并不是什么高档到那种什么的啊。当然，确实也都是做工质量都还行，然后呢，好质量很好，就是说都属于普通老百姓穿的衣服。所以呢，拜托你选衣服的时候，选点正常人的审美的衣服行不行？就是这老板审美是真不行，哎，替他着急。
然后后来我就选了一些，哎，还是淘着不错的东西的。印象可深刻了那家店。去淘了很多好不错的衣服。其实当时淘了这件袄子的话，我其实它有好几件质量跟这个一样的，但它就是款太丑。其实它好几件呢，好几件，就是各种颜色各种款，就同款的同款同颜色，就是不是就是同款不同颜色不同图案，就是都是这种的，这种棉啊，然后袄子的这种做工也都还行，但是就是丑丑丑，不想再说第二遍，